没错，你刚看到这些商品呢，就是今年台北马拉松官方贩售的所有纪念商品。待会就来帮你们实测一下，到底这些商品是纯粹好看，还是真的很好穿呢？走吧。好累啊，跑了一个小时，有练到。距离台北马剩下两个多月，应该来得及准备。我刚穿这衣服，其实蛮好穿的，流蛮多汗，但是蛮吸湿排汗的。而且我刚途中停下来好多次，其实这个毛巾拿来擦汗效果非常好。然后再加上，看到没，超好看的水壶，搭配着拿来训练后喝水。其实非常好用。对了，他们现在还开始预购这些周边商品，像是这个背章，你可以粘在你的包包上，稍微热转一级就可以粘上去。然后这个水壶我觉得很好看，重点是训练的时候超好用，真的很棒。而且这蓝色有没有少女心的感觉？然后这件衣服呢，目前也都已经开放在线上商城，已经开始预购了。所以如果你真的对于这些台北马周边商品非常有兴趣的话，记得在下方资讯连结赶快点进去预购哦，不然到时候被抢光就来不及啦。而且你看这件衣服超级好看的，前面是皇室休闲速梯之外，后面还有台湾特有的双黄线。所以如果你对于这件衣服非常喜欢的话，记得 EXPO 当天一定要去现场抢购哦。然后还要推荐给大家我最推最推荐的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啦。这个呢就是号码扣。那号码扣要干嘛呢？就是比赛当天你号码不一定要别在衣服上，但是千万不要用别针把自己衣服穿破了。所以号码扣的预购就很重要，赶紧去抢购。然后也跟大家先预告一下，到时候 EXPO 也会带大家去抢先看，到时候会有什么必逛的摊位哦。好啦，那如果你们非常喜欢这些商品的话，记得赶快点选下方资讯连结预购重塑，到时候被抢光慢来就弄死咯。我是你的教练梁哲瑞，我们台北马见，拜拜。